大家好，最近索尼开源了一个音效这种生成的一个大模型啊，这个模型的名字叫 WOSH，应该是日语的一个读音吧。工作流的话其实很简单的，大家可以先看一下这个效果啊。这个我是把视频的这个声音所有都去掉了，然后重新配的，把你要的这个提示音效的提示词，然后写在上面，一定要用英文的，中文的好像它有点不适应。像一些像这种战斗机啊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我这个僵尸片配的蛮好，这个打斗配的也还可以。这个战争，它和原来腾讯好像原来也开源了一个会员的一个自动配音效的，感觉索尼这个更方便一点。所以说这个工作流的话，我也同步配置到这个 Running Hub 上面平台上面去了。大家可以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注册的话，也有1000 RGB 可以玩。同时每天登录的话，也有100 RGB 可以玩一下，还是很方便的。Running Hub 上面现在开源模型工作流还是很多的啊，大家可以用一下。这个工作流其实很简单啊，你只要把你要的这些人物，像这里面的一些像这种流体特效、水花，还有火花，像人物动作其实不用写，就写个人物好像就好了。然后把它翻译成英文啊，翻译成英文写进来，因为它不是很支持中文，中文我试了一下，它配出来怪怪的，效果还是看着很好。同时，它的这里这个秒数啊，它这里的秒数好像是8秒之内效果应该是最好的。你如果想配更长的话，这里需要自己设置一下。比方说你是8秒的话就801，10秒的话就1001，因为它是加了一个1001吧。同时，这个模型的话，我是上传到网盘上面去了啊，大家自己同步下一下。它有一个是这个视频的一个音效的，再就是一个这个文本生成音效的。像你需要什么音效，你只要在这里写上就好了。因为我这里写的是一个暴风雨，它本地这个模型本地跑还是很快的。我们可以去这里跑一下这个纹身的，给大家听一下啊，设置一个10秒听一下。这个速度是真的快，你看，才几秒。雷电加暴雨，再加一个龙卷风的，试一下这个音频的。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说你要找出这个视频里的一些，它有一些音效的一些元素，它要生成一些元素，大家要找一下。比方说这里的像这种炮筒，像贴的动作，手枪、倒地、烟雾、火花、爆炸，这些都要写出来啊。我们重新写一下，它这里有个第一个左轮手枪，
扫地、爆炸、贴符、功夫、打斗、编程，这还有一个碰头。女人、僵尸这些元素大家都可以写进来，写进来的话，它就应该就会丰富一点。跑一下啊，这个是在本地跑的，现在是没有翻译成这个英文的，先跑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因为中文的话它是有问题的。这个跑视频其实速度还是很快的。看一下这个把它弄成英文的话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碰的发射还没翻译过来。你看第二遍速度又快了不少。效果还是不错的。同时，网盘的话，大家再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模型都放在这个网盘上面了，到时候还有这个插件节点，工作流到时候也同步放到这上面去了，大家可以去下一下。大家如果觉得这期不错的话，麻烦3连关注、点赞一下啊，拜拜。